好，最近天气又这么冷，学生想要多加个外套也不行吗？其实上个礼拜寒流来袭，即使是高雄地区最低温也只有11度，有学生就因为真的太冷了，就在制服的外套外头再自备加上了厚重的外套，结果校方说不符合校规，就直接把外套给没收。校方解释说是因为担心陌生人闯入才会这么规定。引发争议的就是学校这件外套，高雄青年国中要求学生进到校园只能穿制服外套，但前阵子寒流来袭，天气冷飕飕，甚至低温11度，但校方规定学生不能将便服穿在最外面，害得许多学生冷到直发抖。学生又觉得也有他们的苦衷，他们会冷，里面的他穿在里面还有露出来就被没收了。只要学生最外头穿便服，就会被校方没收，直到放学才发还。有时学务处一整天没收20几件外套，甚至口头警告。家长痛批这样的规定不近人情，如果小孩感冒谁来负责？厚度是比我们这件厚的话，那我们是天气装，我们还是让他保持自己的健康。校方解释，身上只要有穿制服外套在最外面，里面都可穿便服保暖，原因在于担心陌生人跑进校园，加上养成学生要有团体纪律感，才会出此规定。未来天气如果太冷，将会弹性调整穿着，不让孩子受冻。